清明节要到了，新城乡公所目前已经完成了乡内公墓除草作业，方便民众可以来扫墓。而三月五号到四月五号呢，新城乡第一公墓思源楼和第二公墓的怀恩楼前广场要搭设棚架，提供乡亲来分流祭拜。而对于新城乡公所的用心，民众十分感谢。清明节将届，新城乡的合理台方便乡亲慎终追远，这省生命里所针对新城北埔公墓周边环境进行整理以及除草的工作。新城北埔两个公墓近十公顷，里所也从2月24号到3月18号进行环境整理工作。从3月5号到4月5号，每个星期六、星期天都有值班人员以地民众安排时间前往扫墓新城以及北埔公墓，并且搭设棚子方便民众祭祀。每年非常重大的日子，慎终追远的日子，清明节扫墓啊，我们这些啊晚辈对自己的祖先啊，在清明节的时候前后这个一个月的期间呢、回到新城乡啊两个公墓，第一公墓跟第二公墓啊，来做这个环境以及他们扫墓的这些工作以及祭拜的这些事宜哦。那我们乡公所为了让我们这些啊返乡也好啊，能够来祭拜自己的祖先啊，我们这些整个环境、所以我们在2月24号的时候啊，就已经呢把这个工作哈、来给它花苞完成。那在3月18号这些工作、除草的环境的维护啊，都会把它呢弄完成，让我们这些啊子弟呢去公墓扫墓的时候有一个好的一个环境啊，不然在安全上也好，各方面啊啊我们都顾虑到了。那我也希望我们的乡亲在这个扫墓这段期间啊，绝对不要用火去烧这些草哦，还是因为这个啊，星星之火会燎原哦。我不希望我们自己的啊坟墓啊，祖先的坟墓，因为这些火受到一些影响，影响到后辈的子孙的一些所谓的一些哈、一些事物也不太好哦。那我希望大家要啊注意这个啊安全啊，在祭拜的时候，大家要努力的把自己的啊祖先的墓园打扫干净啊，大家共同维护啊、啊这个墓园的这个环境啊，希望这次的这个。清明扫墓，大家要踊跃回乡啊、而且呢，对也是对我们自己慎终追远的一个交代。对新城乡长何立台的用心，前来扫墓乡亲则是相当的有感，方便了许多。有了，有整理了啦，这样大家都比较方便了，反正较清气了，比较干净了。感谢我们的乡长哈，替我们北埔公墓用得很干净，让我们祭拜祖先的话都很方便，不用再拿到那个镰刀啦什么来清啊，还要把塔位这里的也都弄得很好，规划得很好，不会再像没有像去年这样子，一年比一年还要好。感谢乡长。乡长何立台表示，慎终追远祭祀祖先是中国人的传统。清明节除了祭祀以外，也会一并整理墓地周边环境，让乡亲扫墓更为方便。同时也提前在2月24号到3月18号持续整理公墓环境，并且除草，建议扫墓期间经常发生火警的意外。乡长何立台也呼吁，现在墓地上的树枝杂草清理之后，切勿任意燃烧，也请乡亲小心火苗。清明时节雨纷纷，容易下点小雨，提醒乡亲记得准备雨具。新城乡公所提供整洁的祭祀环境，让乡亲完成虔诚祭祖的事宜。记者金弘毅，新城乡报道。